最近娱乐圈又掀起了一阵肖战浪潮，就在大家还在关注肖战正在拍摄的新电影《德贤锦志》时，他的另一部大作《射雕英雄传》突然传来了重磅消息。据网上爆料，这部备受期待的电影已经开启了媒体看片环节，而且评价出奇的高，这下可把肖战的粉丝们给乐坏了。据网上爆料，这部电影已经开启了媒体看片环节，邀请部分媒体预先观看，得到了极高的评价。很多媒体朋友看完之后纷纷称赞这部电影融合了徐克导演的《七剑》和《长津湖》两部大作的精华，预示着这部影片票房大卖的可能性非常高。《射雕英雄传》作为一部备受期待的电影，由肖战和庄达菲主演，徐克担任导演，这样的组合本身就引发了无数影迷的关注。徐克导演在电影界的地位毋庸置疑，他的作品总是能够在视觉和情感上给观众带来极大的冲击，这一次《射雕英雄传》同样不例外。据悉，这部电影在拍摄过程中，徐克导演非常注重细节，从场景布置到角色塑造，每一个环节都力求完美。媒体看片环节中，很多媒体朋友们都表示，电影中的武打场面和情感戏份都处理得非常出色，甚至可以媲美《七剑》和《长津湖》。这种评价无疑为影片的上映增添了更多的期待。作为影片的男主角，肖战在《射雕英雄传》中饰演郭靖这一经典角色。郭靖这个角色在金庸的武侠小说中是一个正直、勇敢且富有正义感的形象。如何把这个角色演绎的既符合原著，又能带给观众新的体验，是肖战面临的一大挑战。从目前媒体的反馈来看，肖战的表现非常出色，他不仅完美地诠释了郭靖的形象，还赋予了这个角色更多的层次感和深度。肖战一直以来都以其精湛的演技和敬业的态度赢得了观众和业内人士的认可，从《陈情令》中的魏无羡，到《狼殿下》，再到《骄阳伴我》中的盛阳，每一个角色他都能演绎得淋漓尽致。这一次他在《射雕英雄传》中的表现同样没有让大家失望，说到底还是要看肖战的表现。要知道，郭靖这个角色可不好演，他憨厚老实，但又有一股子倔强劲儿。肖战能不能把握好这个角色的精髓，可是观众们最关心的问题。不过，从目前的反馈来看，肖战似乎给了大家一个惊喜。有看过片子的媒体朋友说，肖战的郭靖既保留了原著中的憨厚，又增添了一份独特的英气，让人眼前一亮。肖战能被选中出演郭靖，本身就说明了导演和制片方对他的信任。要知道，《射雕英雄传》可是中影出品的一部重量级作品，能在众多优秀演员中脱颖而出，肖战的实力可见一斑。而且从他之前的作品来看，肖战确实有驾驭不同类型角色的能力。《射雕英雄传》的成功不仅仅依靠肖战一个人，据说这部电影的制作班底也是相当强大，除了徐克导演的加盟，摄影、美术、服装等各个环节都是业内顶尖的团队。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预测这部电影会成为今年的票房黑马。《射雕英雄传》只是肖战众多作品中的一部，据说他现在正在拍摄的《德贤锦志》也是一部很有看点的电影，而且之前的《藏海传》也即将和观众见面。看来未来的日子里，我们有很多机会在大银幕上看到肖战的身影了，太期待了。近日，一段关于《藏海传》导演郑晓龙的采访视频在网上引起了热议。采访中，郑晓龙导演不仅高度评价了肖战的表现，还分享了他选择肖战作为《藏海传》男主角的原因。这段采访视频迅速引发了粉丝们的关注和讨论，大家纷纷表示对肖战在《藏海传》中的表现充满了期待。在采访中，郑晓龙导演毫不掩饰对肖战的欣赏，他透露选择肖战作为《藏海传》的男主角，绝非因为肖战的流量和人气，而是因为他扎实的演技和深厚的实力。导演表示，肖战在试镜中的表现让他感到非常惊喜，他不仅能够精准地把握角色的情感和内心世界，还展现出了难得的表演天赋和敬业精神。郑晓龙导演是中国影视界的一位重量级人物，曾指导过《红高粱》《甄嬛传》《芈月传》等多部经典作品，他的作品不仅在国内备受欢迎，也在国际上赢得了广泛的赞誉。这样一位导演选择肖战作为男主角，无疑是对肖战演技和实力的高度认可。我不禁想起了肖战的演艺之路，从选秀节目出道，到《陈情令》的爆红，再到现在成为影视圈的大热门。肖战用自己的努力和才华一步步攀登到了演艺事业的高峰，但是成名之路从来都不是一帆风顺的。还记得肖战刚出道的时候吗？那时候的他虽然长相帅气，
但演技还是有些生涩的，有些人甚至质疑他只是靠颜值吃饭的小鲜肉，但是肖战并没有因为这些质疑而气馁，相反，他更加努力地钻研演技，不断突破自我。肖战的努力终于得到了回报，像郑晓龙这样的大导演都对他赞不绝口，这绝对不是靠运气能做到的。郑导还透露，在《藏海传》的拍摄过程中，肖战的表现让他非常满意。虽然目前这部剧还没有定档播出，但从郑导的话里，我们似乎已经能嗅到这部剧的成功气息了。肖战的多面性早就得到了观众的认可，从《陈情令》中的魏无羡，到《斗罗大陆》中的唐三，再到《余生请多指教》中的顾魏，肖战每次都能给观众带来不同的惊喜。现在他又要在《藏海传》中挑战新角色，真是让人期待啊！肖战还有一部备受瞩目的新作《射雕英雄传》，要知道郭靖这个角色可是不好驾驭的，他憨厚老实，但又有一股子倔强劲儿。肖战能不能把握好这个角色的精髓，可是观众们最关心的问题。不过从他之前的表现来看，相信肖战一定会给我们带来惊喜的。郑导说，在拍摄《藏海传》的时候，肖战经常主动找他讨论角色，有时候为了一个细节，两人能讨论很久，这种认真的态度让郑导非常感动。他说，现在的年轻演员能有这种敬业精神的不多了，成为一个优秀的演员，光有努力还是不够的，天赋和悟性也很重要。郑导在采访中特别提到，肖战的悟性很高，对角色的理解很到位，这种天赋加努力的组合，难怪肖战能在短短几年内就成为影视圈的大热门。未来是属于肖战的，肖战在内娱中独一无二，是任何资本无法复制的，期待着肖战能够越来越好，给我们带来更多优秀的作品。